昨天晚上的露营地，这是公路边的一个观景台。这里啊，已经是西藏昌都的茶雅县了。下面这条河是澜沧江，水也是非常的黄。当地的村民在种树。对。煮个早饭，吃完东西就收拾一下出发。他们对我这些东西比较好奇啊。今天从茶雅县出发去洛龙县，洛龙前面是边坝、嘉里、墨竹工卡，然后就到拉萨了，可能6到7天就能到拉萨。骑摩托比较快啊，然后这2天跑得快嘛，一路上也没怎么记录，速度一快起来，有的时候就感觉没什么好记录的。穿过一条隧道，从澜沧江河谷里面出来了。这边湿润多了，有一股流量挺大的山泉，正好啊洗车。这段时间造的比较狠，到处都是泥。洗完后车看起来就像刚买的一样，崭新的。现在继续出发。大草原，雪山，蓝天白云，无边无际的感觉，就像是回到了阿里地区。哇，太爽了！可惜现在草还没有绿起来，不然就更漂亮了。山上还是黄的，草场上有一些黄色和白色的东西。应该是苔藓吧。这种无边无际的感觉太棒了。这片荒原上藏原林还挺多的，时不时就能看见几只，说明呢这里也会有狼和棕熊活动。那边山脚下还有一群，但是隔得太远了，看不太清楚。这里有一个废弃道班，有一些破房子。哇，好大一群岩羊，这是岩羊，雪豹最喜欢吃的。这一群得有20-30只。
岩羊攀岩很厉害的，这一群岩羊，它们可能就住在这座石头山上。那个位置有一个山洞。走川藏中线能看到和318国道、317国道不一样的风景。看这座山呢，也很有特点。5点半了，到了一个叫玛丽镇的地方，在这买了点喝的，打算就周边找个地方露营。这里好多小毛驴啊！峡谷之中想找一个地方搭帐篷很困难的。下面这条河是怒江，它一直流到云南。对面的悬崖上能看到有一条路的痕迹，那是茶马古道。找到了一个不错的废弃房，很干净，但是吧，这里没有手机信号，有点难受。打算上前面看一看，实在不行再回这里。晚上没有手机信号的话，视频也剪不了。没想到错过了那个房子以后，再也找不到能露营的地方了。现在已经到洛龙县城了，这个县城特别小啊，也很难找得到能搭帐篷的地方。没想到在洛龙县城根本找不到露营地啊，地方小又狭窄。现在都快9点了，天黑的晚，实在不想去住旅馆啊。每次住旅馆的话，很多东西拿上拿下的特别麻烦。这边住宿还挺贵，基本上都是200多。上加油站把油加满，继续往前走。我今天就不信邪了，就想找个搭帐篷的地方，这么难吗？没想到这又是一个错误的决定。摸黑往前骑行了几十公里，依然没能找到可以露营的地方。路边要么是悬崖，要么是铁丝网，要么是村民的青稞地。晚上11点半钟，被迫又摸黑回到了洛龙县城，住进了旅馆，真的是相当糟心的一天。昨天晚上在洛龙县城，真的是把我心态都搞崩了，死活找不到能露营的地方。然后呢，我又不想住旅馆，因为前2天在贡觉县城，也是因为死活找不到露营地，住了1天旅馆，这边住宿还挺贵的。然后呢，我就摸黑往前骑到了一个镇上，结果还是不行，那个镇上也没有宾馆啥的。我又往回骑到了洛龙县城，住了一个200块的旅馆，我真的是都无语了。回到县城的时候都已经晚上11点半了，然后今天早上呢也是起得比较晚了。现在从洛龙到了边坝县境内，这个地方风景太棒了。刚才从那个隧道口出来的，突然发现我到了一条特别美的山谷里面，雪山环绕，然后中间呢有一条小河流过，对面有一小片牧场，有一个小村子，
然后那边呢也有一个小村子。刚才看了一下卫星地图，发现香格拉冰川、三色湖都在这里不远的地方，怪不得这里这么漂亮啊！今天呢就在这露营不走了，然后明天从这里出发去看三色湖和冰川。等下把帐篷搭在这片草地上面，视野非常的棒。这些黑色的是牛粪啊，晒干了的，正好可以拿来烧。草地上有一些大洞啊，这是土拨鼠挖的洞吧？土拨鼠挖的洞，鼠兔挖的洞的话没这么大。不确定现在里面有没有土拨鼠。今天一路上过来看到了好多土拨鼠，又肥然后又呆，挺呆萌的。这些家伙真的挺能挖的，这片草地下面估计都已经被挖空了。坐在草地上晒着太阳，吹着风，感觉真好。这条山谷真的给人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。用软件测了一下，这里海拔4100，然后两边的山可能也就200米高的样子。你们去哪儿？回家。回家。就是家就是前面的。就在这边。就那边。从哪里来的？从西安过来的。哦。几天了？骑了10多天吧。这个是音响啊？对对。我还以为是油箱，哇，这么带劲！你家就是这里的吗？不是，我在。那里面。那上面有一个寺庙，是不是？有个寺庙，然后有一个还是2个湖？有2个湖。2个湖，是不是水的颜色也很漂亮，就跟这一样？就是这里面。还有这边有三色湖嘛？对，那边是三色湖，对，还有一个什么香格拉冰川，对吧？对。那个明天去看一看。再见。这是雪山上面流下来的水，非常干净，但是有点凉。用卫星地图看了一下，从这往上山里面大概2-3公里啊，有2个小湖。不过前方呢似乎是在施工，我的摩托骑过去的话，我怕不好走。看到鱼了。哇，一大群。他们在吃水底的青苔。这有一个小水潭，水的颜色真漂亮啊！稍微深一点，它就会呈现出淡绿色；如果再深一点，就是淡蓝色。水体里面肯定是富含矿物质，感觉这边前面的山上是不是有矿啊？有铜矿什么的。雪山倒映在水潭上，看起来真漂亮。He was once a true
现在来把帐篷搭起来。这里风景很好，但是就是现在风有点大。在这扎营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风太大了，希望晚上能小一些吧。我把风绳拉起来了，然后要在雪群上面压点石头，要不然风一吹，沙子会吹到里面去。外面风挺大的，不过帐篷里面不受影响。用石头围着压了一圈，这样的话7级以下的风应该都没什么问题。今天不用那个帐篷炉，因为风大，到时候会把火星吹到帐篷上面，把帐篷烫坏。算了吧，用气炉做饭。在这露营是一个错误的决定，风太大了。现在来煮饭，然后把菜洗一下，切一下。饭好了，现在来起锅烧油，油都冒烟了。先来打几个鸡蛋。土豆片、胡萝卜还有火腿肠一起炒。鸡蛋都全部炒碎了。干净又卫生，关火吃饭。先啃玉米，这玉米好像有点老啊。有一点点老，不过还是蛮香甜的。切了一些四川的泡椒、泡姜，炒出来很好吃，但是稍微有点辣。下午我刚到这里的时候，风平浪静的，结果一搭帐篷吧，就开始刮大风。刚才还打雷了，山上在下雪。在帐篷里面，不管刮风还是下雪都不怕，边上有村子，也比较安全。明天去那个三色湖和香格拉冰川看一看。骑摩托还是比较快哈，再有个5、6天吧，肯定就能到拉萨了。本期的视频呢，就先到这里了。
开始下冰雹了。我的天！